可以了。它会一直放进熬汤，这个要熬汤的，我们有熬汤也，然后直接把它炸圆。这个是炸鸭肉，新闻有看到用这个炸，对，这完全留掉了，只有这两个我们会留下。好，因为这两个一个是炖汤用，一个是炸鸭肉用的。豪哥，帮我拿一个筐子好不好？六。你要哪一种？大的，哎。洗完之后就这样放。哈哈，真实案例。就是毛的，哎、欸，这个就是毛的，哎、欸啊、然后有时候它就会有一些细毛，还有一只啊，这个就是我们煮鸭那个汤的那个药包了啊，这个去鸭腥味了。没有秘密，我把它先拿起来。对。啊，然后晒了，然后再放卤包。好。嗯。等它滚，嗯，滚之后才能关。滚了之后就关起来，然后。那鸭会炸。比地瓜要洗两次，因为它比较脏。对对，就证明我们是有机的。这点的，可是那他们都做很久了。哦，那很好啊。是啊。我是菜市场买的。有可能比较潮湿一点。潮湿，他们就全部跑出来了。职业通病。他表示我没进。就一直做就对了，还要很久，这样才炒出来才会绵密啊！啊，怎么这样？
梗我们会把它切成丝。哦，还要切成丝。然后先炒梗，那梗可以吃啊，但是你梗要把它丢掉就浪费了。哦。对。对，因为这个
就舀一些给你们看了。好。舀一些是准备的。啊。刷个面的。要多舀吗？好多价格钱